Hello， 大家好。昨天我们的地基已经算是挖好了，然后呢，砖头也已经拉过去了。今天我们去拉沙子，沙子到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砌墙了。啊，三轮车已经骑到城里面来了。我们现在呢就去沙场里面拉沙子去。这回我们要拉细沙，细沙砌墙好砌一点。那走吧。现在我们来到沙场了。你好，师傅，请问细沙在哪里打？在这打是吧？你们帮我打放上面好不好？太小都不敢给你装。不敢给我装。OK， 这沙子装车已经装完成了。然后呢，是我自己打放上面的。他们这个推土机太大了，所以呢，我就自己打了。现在去打秤，在这里打秤。OK， 已经付钱了。我看一下这辆车的胎压，这个胎压正常了，完全没问题。这边也一样正常的。继续出发。这回拉沙子不是很多，应该能轻轻松松回去。现在来拉2包水泥。又要了2包水泥放上面，这样子呢，到这里就可以持续了。走，顺利回来了。我们还是卸车放这个位置，先把地上的一些树叶给扫掉一下先。先把上面的2包水泥拿下来。这个沙子特别的细腻，所以砌墙应该很好砌。大家好，我是维安娜。我们的花又到了，现在再来看看，不知道这什么花，它不会开花的，这个直接就这样子的。哇，这个漂亮哦，叶子多多的，绿，妈，这样子的，它还可以再长大的。妈妈，这是2颗吗？2颗。这里这个也是花，打开看看啊。好漂亮啊！粉色的玫瑰。看粉啦！这里有一朵，你看。我们都没种就出来了。我们都没种它就开花了哈。对呀。你看这里好多花苞，应该过2天就开了。买现成的了。
我们拿去放那个花池里面啊，迷之道花池里面。把我的它带的有那个土，营养土，看好黑呀、走走，去种花了，走。漂亮吗？漂亮好。深一点，这样子存活率才高。这样可以了吧？可以。这个绿化不错，我们再买几颗。只是先买2颗来看怎么样，觉得可以就再买。玫瑰来种放这边，直接就一盆这样子再放一起吗？还是分开呀？放一起啊。哦，营养土，我再挖深一点吧，那个营养土都盖不完。再撒一些花种子。格上花，要不然这里全部种玫瑰吧，然后再撒一些花种子就可以了。你不是撒了什么花吗？昨天。我都说了什么花都撒，这样子什么花都能新撒。你太乱了呢。乱，你看嘛，我们房子后面是5颜6色的呀，照样好看啊。把上面的一些小石头给它拿掉一下，不然石头太多了，种了不好种。这个沙子怎么了？是黄色的，像沙滩一样。这个沙子是黄色的，有点像沙滩里面的沙，是不是？你想玩是不是？这沙滩一模一样软。跟沙滩里面的沙一样软，是不是？这是什么沙？细沙，细沙。盖房子的沙。那个鹅向我们家走来了，好多鹅啊！这里有一棵黄瓜，现在开了好多花，但是这里好多杂草啊，我们除一下，要不然都讲这个黄瓜的营养了。这个杂草长得太猛了，前段时间才刚除，现在又长这么高了。除一下就干净了很多。这个花池呢，尾毛已经剪掉一些大石头，现在看着舒服多了。把边上扫干净，这样看着才舒服。看我们家的维安娜，把这个沙子当那个沙滩的沙子玩，一直在那里玩。她说这个沙子是黄色的，有点像那个沙滩的沙子，然后就一直在那里玩。你做的什么？城堡。城堡大不大？大。城堡上面为什么要放个树枝啊？就是呢，当红旗。这样子呢，离远的人就搭楼梯就能看到那个红旗，就能找到自己的城堡了呀。
回家洗洗就可以了。小时候我们也经常这样子玩，但是我们玩的是泥巴。现在每一个花池里面都已经很干净了，现在种也好种了。像这个花池里面还有点矮，后面我们再打一些干净的泥土来放上面，然后让它再高上来一点。这个花池现在是越来越舒服了，越来越好看了。小梅买的花已经种好了，然后这棵是我们在山上爬的黄连，根断了，但是我们插上去看看，不知道能不能活，就种试试看了。看现在还是蛮舒服的。这是买的。打一点水，浇上这些刚种的一些花。先浇玫瑰花，这个玫瑰花都是花苞，这都是牛皮粑粑来了。粉色的。我又买了红色的，还有淡紫色的。花莲也浇啊。粉色都有了，现在爱买其他颜色了。这棵是黄连。挺漂亮的。再浇那2棵。我还买了绣球花，这2天大，绣球花开花也很漂亮。那几棵也浇一下吧。昨天种的。昨天也浇了。存活了啊，没有烟了。是吧，宝宝？宝宝，走啊！